乱车整。快一点！别浪费时间了。哎，这把就末班车了，离谱。哦，GS 在这里，他丢娃娃了。你狗！这都给他射掉了。还行。虽然射掉了一下，但是没有射到掉一下，掉一下那才是问题大了。他带快摇的，带了快摇，摇得很快，这个人。鬼东西。妈的，我看到他了，我操！哎，好他妈烦！哎，小我好烦啊！哎呀，好亏啊！这波，哇，亏成屎了！天哪！哎，前方这么一抬，直接无了，直接是吧？
在没多少能量，主要是这个。因为麻烦是这里没能量了，不是有点麻烦，非常麻烦。啊，那亏大了！掉2个树叶过去给人家谁捡了？他自己走在那边给我卡住的，你知道吗？我看到他走的位置，我就知道我可以卡住他了。